第十一题，甲乙两只回纹针各以细线的一端绑住，细线另一端固定在桌面上，然后以 U 型磁铁吸引回纹针，可使两只回纹针悬空而不掉落，如右图所示。有关于回纹针接近磁铁的一端，被磁铁磁化而生成的磁性，请问下列哪一个图形的表示法最恰当？当然，我们可以知道这题是要考磁化，而我们知道在磁化的时候，近端会生异名极，远端会生同名极，所以呢，这里的 N 呢靠近甲的，那这边要就要生的就是 S， 这 S 呢靠近乙，所以这里就会生的是 N， 所以由图我们会看出来，我们的选项猪呢是对的，所以呢第十一题问我们说，被磁铁磁化而生成的磁性，何者图形表示法最恰当？我们答案选猪，甲的上端要生 S 级，乙的上端要生 N 级。